为了备战明年的男篮世界杯，男篮红篮两支球队即将合并。合并后的男篮需要一个主教练，李楠指导在男篮红队夺得亚运会冠军后，很有可能成为合并后的男篮的主教练。因为李楠指导在亚运会的表现可圈可点，制定的策略也非常成功。李楠指导指定的策略很成功，男篮在亚运会上经历了两场考验，分别是小组赛第一场与菲律宾男篮的比赛，决赛中与伊朗男篮的比赛。在与菲律宾男篮的比赛中，李楠指导排除刘志轩和赵睿来盯防和消耗克拉克森，导致克拉克森在第四节腿部抽筋。中国男篮也是两分险胜菲律宾男篮。在亚运会决赛中，李楠指导派出周琦、王哲林和董汉林来消耗哈达迪，三节就让哈达迪的体力所剩无几，男篮也抓住机会反超比分并赢的冠军。李楠指导为男篮培养了新人，赵睿、方硕和阿布都沙拉姆都是男篮红队培养的新人，这几名球员在亚运会决赛中爆发了自己的能量，关键比赛中的良好表现更值得球迷的期待。正像解说员说的那样，这种表现不是通过训练能完成的，只有通过比赛才能发现长板的球员，而比赛证明赵睿、方硕和阿布都沙拉姆都是长板的球员。亚运会夺冠让李楠指导有望成为男篮合并后的主教练，成绩是最好的理由。男篮红队在出征亚运会之前，主力后卫赵继伟因伤缺阵，但是男篮红队依然凭借全队的拼搏拿到了亚运会金牌，所以阵容不整不是借口，挖掘球队潜力才是能力。李楠指导在挖掘球队潜力方面明显做得很好，因此亚运会夺冠让李楠指导成为男篮合并后主教练的第一人选。李楠指导在布置球队战术时很有针对性，而且非常细致，经常是针对到哪一个球员，这些都是通过对球员特点的深入了解才能完成的工作。同时李楠指导肯定也观看了大量的对手比赛录像，否则不能制定出相应的攻防策略，最后就是球员都认可李楠指导的策略并坚决的执行，否则只有策略而球员执行不到位是很难赢得比赛的。所以亚运会夺冠让李楠指导距离男篮主教练更近了一步，他也是合并后的男篮主教练的第一人选。